压大，压小，这把全压大。 输怎么输了就说人出老千，这是家黑店铺。哼，你都赢一下午了，还说没出千？是啊，抓他！ 还真是人生何处不相逢啊！在我们赌场你也敢出老千，接着跑啊！给我上！先别上！我可是有护卫的人。哼，你们可算是来了，还等什么？给我打！ 我会削你！哇、哦，好厉害一只大妖啊！你骂谁是妖？啊、嗯？啊、原来你是女的。 人在江湖，身不由己，别打岔。也就是说，你是一个一心只想成为普通凡人的石妖，为此还给自己下了个禁制。若是使用法术呢，就会变成原身一段时间。嗯，小生自小在私塾边吸取日月精华，饱读诗书。这个被我意外救下的傻小子，名叫子辉，是一颗灵石化身的石妖，大约是受这些三儒书生的影响太深。 这下，一心想学着做个凡人，谁想他初到凡间选择的第一站，竟然是鼎鼎有名的醉春楼。也不知道该说他蠢，还是该说他聪明。以前也敢逛我醉春楼，给我打！给我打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啊按照我们做人的道理，我刚刚与你可是救命大恩。救命大。 以后呢，你有什么不会就来找恩公，我包你在几日之内便能与常人无异，看谁还敢质疑你。恩公，哎，多谢恩公栽培。对了，为了报答恩公，这个铃铛给你，只要摇动此铃铛，便能换紫辉出现。这还有见面礼拿呀？这多不好意思呀！ 你放心，日后呢，恩公定会好好照着你。好，嗯，恩公，告辞。好。哦、恩公，还有何事啊？嗯、呃，我就试试，没想到还挺灵。<laughs> 哦、那小生这回，先走了。啊、哦，去吧。<laughs> 如何？一切顺利，女娲石心已化为人形，去了凡间。 如此谋略与统兵才干，却还是个少年呢。对呀、啊，这小子年轻有为，将来一定能干出番大事业。是啊。臣陆长空，参见陛下。哎呀，陆爱卿，快快请起。不错呀，你此次以智计。 解决了潼关的死局，反败为胜，出乎了他们所有人的预料，了不起呀、啊！不愧是陆家之后啊，陆良，你真是生了一个好儿子呀！谢陛下，陆爱卿，你说一说，想让朕如何封赏你呀、啊？呃。 陆家多年，承蒙陛下垂爱厚慈，保家卫国本就是臣的本分。若陛下再行封赏，臣受之有愧。平身<时>，爱卿啊，不必谦虚。<时> 你立的可是赫赫战功啊，不必封赏。如果朕不封赏你，这事传出去，天下人都会骂朕薄情寡义的。没关系，你想要什么，说出来。朕乃大臣，一国之君，难道你还担心朕满足不了你吗？ 臣，臣本就是一汉服武将，别无他求。父母年迈，臣只愿能回陆府陪伴双亲一段时日，尽尽孝道。好，朕便依你之言。谢陛下，平身吧。 瞧那陆氏父子，刚刚在大殿上神气的样子，还拒绝封赏。冯大人，卑职在。去找几个人，敲打敲打那小子。终归要让他明白，这大臣，到底是谁家的天下。卑职遵命。殿下。 虽说如今陆家势大，在朝堂之上地位不可撼动，但所谓“登高跌重”啊，若论行事手段，这二殿下真称得上心狠手黑呀！哎，殿下，姐姐，你听我解释啊！我不想接受封赏，那是因为我觉得这……回家再说。 陆少将军，这位是三皇子宁王殿下。哦，见过宁王殿下，你我之间无需多礼。素闻宁王殿下身子骨弱，这么冷的天，殿下来寻我，想必是有要紧的事。陆少将军，少年将才，是我大臣之幸。本王素日久居宫中，却常听闻陆少将军的丰功伟绩，甚是钦佩。 一直想找机会与陆少将军结识，若少将军不嫌弃，可愿与修明做朋友？殿下想与臣交朋友啊，那是我们陆氏一族的荣光。都说了，要以朋友相称啊，还要这虚礼做什么？眼下，作为朋友，本王确有一件要紧事要提醒陆少将军。殿下，请讲。 庙堂之上，风云诡谲，树大招风。陆家而今势大，难免引来不少红颜与妒忌。陆家军都不在京城，少将军出门又从不爱带兵卫。这阵子偏僻少人的地方，少将军还是少去吧。殿下的意思是，在这庙堂之上，有人要对陆家动手。京城不比边塞，万事还是小心为妙。 臣明白了。日后，本王在宫中也可替陆家多留一些消息。少将军若需要本王帮忙的，本王定竭尽所能相帮。那多谢殿下。啊啊！啊，起风了，殿下还是赶紧回去休息吧。好。父亲都不了解我平日的习惯。 宁王殿下久居深宫，他又是如何知晓我出门不爱带兵卫的呢？小姐，小姐，哎呀，小姐，你别睡了，快别睡了，大事不好了呀！嗯，什么事儿啊？ 哎呀，小姐，嗯，等等、啊，啊,啊,啊不是吧，这么快？他让陆放捎来了话，说上次信中所言之事，小姐若不回答，他便当小姐默许了。信？什么信啊？我答应他什么了？小姐忘了？ 陆少爷自去边塞，便每三日都为小姐写一封信，翠碧都替小姐收到柜子里了。可小姐一封都没看过呀！哎呀！哎！你帮我拦着他、哦！啊！不是吧？ 这个陆长空，我知道你情怀，可你好歹给我个编号啊！这我怎么知道是哪部啊？哎，陆少爷，您来了。哎，祥云呢？哦，您是来找我家小姐的呀？啊、哦，在房间呢。好像在吧。 容翠碧，先去看看。啊！不必了，我亲自去瞧瞧他。哎<唉>，翠碧，你进来，耳朵还好吧？好着呢，少爷。哎<唉>，小雨。 谢情。是是是就我们家小姐吧。我知道你们家小姐去哪儿了，还不下来？哎、<呀>啊啊！豆心、哎。 好久不见。是啊，好久不见。我写给你的信，啊，你一直带着呢。呃，不是不是不是，你别误会，不是你想的那样的。我也想你。我在边塞的时候，一直在想你。 每当我看到海棠花开了，就觉得是你在陪着我。你还记得吗？咱们小的时候，就是在这儿一块儿看的烟花，冬天的时候手拉手一起滑冰。你还总是细心照顾我，待我当 <laughs> 真是无微不至。这话难道是有意敲打我？没想到这小子还挺记仇啊。 该不会是故意找茬，特别来找我算账的吧？嗨，这都是陈芝麻烂谷子的事儿，你还记他干什么？这些都是我们的美好回忆，我一直都没有忘记。小云，我知道，我们分开两年，确实有些成熟了。你不会怪我吧？啊，没有没有没有，保家卫国，理解理解。这次我不打算走了，我想过了。 我要把时间空出来，好好陪你。啊、这不好吧？影响仕途啊，可公。放心，仕途和你这次我都不会耽误的。嗯，那我之前问你的那个问题，你也是愿意的，对吧？不愿意，我当然是不愿意啊。不愿意啊。 你也觉得我们的事情应该尽快办了为好，是吧？嗯嗯，最近我脑子好像不太好使，不如你告诉我，何为愿意，何为不愿意啊？我我在信里都写了的呀。嗯，自然是推迟婚期之、就、事、是。你若是不愿意的话，<我>最快下个月就可以完婚。愿意愿意，我若是愿意呢？愿意啊。 嗯，自然也好，这样有多点时间可以准备。最晚年底，咱们就可以把事给办了。啊？我们的事，长辈们其实商量了很多次，他们都觉得应该尽快完婚，但是我还是觉得应该先征求一下你的意见。我没想到你这么通情达理。既然如此。 后天，我带你去庙会买办。陆长空啊，我们的婚事你要不要考虑考虑？这包办的娃娃亲，往往都不靠谱的。啊？放心，哎、<呀>我们靠谱就好了。哎呦，这，嗯。少爷，这宋姑娘多少看起来有点可爱是吧？嗯。 忘了，他打小就这么招人喜欢。啊，是。<laughs> 走吧、哎。殿下，前几日姻缘庙遇到的小姐，正是宋府的千金，她已和陆长空订有婚约。